嗨，大家好，今天是2024年8月15号，欢迎收听 TCMIC 的 Daily CNC News， 和我们一起追踪工具机与自动化领域的每日新闻摘要，掌握全球最新的工业领域动态吧。那在我们请矮矮小姐为我们阅读今天的新闻之前，先帮我们按下订阅并开启小铃铛，这样每天早上就可以收听到最新的消息哦。好，那就让我们开始今天的新闻摘要吧。首先，我们来看看今天的第一则新闻，西门子公司最近推出了一款专门为零件制造设计的软体解决方案，这款软体旨在提升生产效率，确保产品的高品质与精确度，为制造商提供了一个全方位的生产优化工具。接下来的第二则新闻，我们将探讨数位双胞胎技术在 3D 打印领域的应用，这项技术不仅能够模拟和优化生产过程，还能提高设计的精确度，并预测和防范生产中的潜在问题，为未来的制造业带来了更多的创新机遇。第三则新闻，我们要讨论电动车制造领域中的轻量化技术创新，这项技术不仅提高了电动车的能效和续航里程，还能有效降低对环境的影响，是推动电动车市场发展的重要力量。然后，我们将介绍麻省理工学院的一项突破性研究，该研究提出了一种新方法，能够更精确地调控量子材料的特性，这一发现有望推动量子计算和超导技术的进一步发展。最后，我们要报道的是德国 MR Components 公司如何利用 Image 机械的智能自动化技术，在夜间无人值守的情况下，成功保持高效生产，这一创新为现代制造业的自动化发展提供了宝贵的经验。这就是今天的五则新闻概要，现在就让我们进一步了解每则新闻的详细内容吧。让我们看到第一则新闻，我们将关注西门子公司在零件制造领域的最新技术进展。西门子最近推出了一款专门为零件制造设计的软体解决方案，这款软体旨在大幅提高生产效率，同时确保产品的高品质和精确度。随着工业自动化的发展，制造企业对生产过程中的精度和效率提出了更高的要求，传统的制造工艺往往需要耗费大量的时间来设计、模拟和验证生产流程，而这些环节中的任何一个错误都可能导致整个生产过程的延误和成本的增加。为了解决这些问题，西门子公司开发了这款新型制造软体，旨在为制造商提供一个全面而高效的解决方案。首先，这款软体在设计阶段就引入了数位化模拟技术，允许工程师在虚拟环境中对设计进行测试和优化，这样不仅能够提前发现并解决潜在的问题，还能缩短产品的开发周期。此外，通过数位化设计，这款软体还能够帮助制造商更精确地控制生产过程中的各个参数，从而确保最终产品的质量。其次，在制造过程中，该软体通过集成的数据分析功能，能够及时监测和调整生产参数，确保生产线的稳定运行。例如，当制造环境中的温度、压力等参数发生变化时，软体能够及时调整生产设备的运行状态，从而避免因环境因素导致的生产偏差。更重要的是，西门子的这款软体还具备强大的流程控制功能，通过整合先进的制程控制算法，软体能够根据实时数据自动调整生产流程，以实现最佳的生产效率和质量控制。这意味着制造商可以在不影响产品质量的前提下，大幅缩短生产时间，降低生产成本。报道指出，这款软体的推出不仅为制造商提供了一个强大的工具来提升生产效率，还能帮助企业更好地应对市场变化。随着市场需求的不断变化，制造商需要具备快速响应能力，以在竞争激烈的市场中立于不败之地。西门子的这款软体通过数位化设计和制程控制，为制造商提供了强大的支持，帮助他们更灵活地应对市场需求变化。总的来说，西门子的这款制造软体代表了工业自动化领域的一次重要进步。通过数位化技术和先进的制程控制算法，该软体不仅能够大幅提高生产效率，还能确保产品的高品质和精确度，为制造商带来了显著的竞争优势。那接下来第二则的新闻，我们来探讨一个备受关注的技术领域，那就是数位双胞胎技术在 3D 打印中的应用与发展趋势。随着数位技术的迅速进步，数位双胞胎技术已成为制造业中一个关键的创新工具，尤其是在 3D 打印领域，它展现出极大的潜力和广泛的应用前景。首先，什么是数位双胞胎技术呢？简单来说，数位双胞胎是实体物件的虚拟副本，通过数据、模型和算法来模拟实际物件的行为和性能。在 3D 打印中，数位双胞胎可以模拟整个生产过程，
从设计阶段到最终成品，并进行全程监控和优化，这不仅能够提高生产效率，还能减少错误和浪费，大幅降低成本。数位双胞胎技术的应用不仅仅限于模拟生产过程，还可以用来优化设计。通过数位双胞胎，设计师可以在虚拟环境中测试不同的设计方案，预测他们在实际生产中的表现。这样的数位化验证过程能帮助设计师及早发现潜在问题，并进行调整，从而确保最终产品的质量和可靠性。此外，数位双胞胎技术在 3D 打印中的另一个重要应用是预测性维护。传统的维护方法往往是事后修复，而数位双胞胎则能通过实时数据分析，预测设备可能出现的故障，并提前进行维护。这种预测性维护不仅能降低设备的停机时间，还能延长设备的使用寿命，进一步提高生产效率。在未来，随着数位双胞胎技术的不断进步，它在 3D 打印中的应用将更加广泛。除了现有的应用场景外，数位双胞胎还有望与人工智慧和机器学习技术结合，实现更加智能化的生产流程。例如，通过数据驱动的分析和优化，数位双胞胎可以自动调整生产参数，从而提高产品的精确度和一致性。当然，数位双胞胎技术的广泛应用也面临着一些挑战。首先，数据的准确性和完整性至关重要，任何数据错误都可能导致模拟结果的偏差。其次，技术的实施和维护成本也较高，这对于中小型企业来说是一个不小的负担。因此，在推广应用的过程中，如何降低技术成本并提升数据的质量将是关键。总结来说，数位双胞胎技术正在为 3D 打印带来革命性的变革。通过模拟、优化和预测，这项技术不仅提高了生产效率，还促进了更精确的产品设计。随着技术的进一步发展，数位双胞胎在 3D 打印中的应用范围将不断扩大，为制造业带来更多的创新机遇和竞争优势。接着第三则新闻，我们来讨论一个在电动车制造领域中越来越受到重视的趋势，轻量化技术的创新。随着电动车市场的迅速增长，轻量化技术成为了业界关注的焦点。这不仅因为它能提高车辆的能效，还能延长电动车的续航里程，并减少对环境的影响。首先，什么是轻量化技术？简单来说，轻量化技术指的是在不影响车辆性能和安全的前提下，通过使用轻质材料和先进的制造工艺，减轻车辆的总重量。对于电动车来说，轻量化尤为重要，因为电动车的电池重量通常较重，因此，通过轻量化技术减轻车体重量，能够大幅度提高车辆的能效，并增加每次充电后的行驶距离。在轻量化技术的应用上，许多电动车制造商已经开始探索和使用各种新材料，例如铝合金、碳纤维和复合材料等轻质材料，正逐步取代传统的钢材应用于车辆结构中。这些材料不仅质量轻，还具有优异的强度和耐腐蚀性，能有效提高车辆的安全性和耐用性。此外，先进的制造技术也是轻量化创新的关键。随着 3D 打印技术的发展，制造商能够生产出更加复杂且轻质的结构部件，这种技术不仅能减少材料的浪费，还能提高生产效率，进一步降低车辆的总重量。值得一提的是，轻量化技术的创新不仅限于材料的选择和制造工艺的改进，还包括整车设计的优化。通过对车辆结构进行重新设计，制造商能够在保持车辆性能的同时，进一步减轻车身重量。例如，某些电动车厂商已经开始采用模块化设计，将多个功能部件整合成一个轻量化的模块，以减少车辆的重量和复杂度。那么，轻量化技术对电动车的影响具体体现在哪些方面呢？首先，轻量化能显著提高电动车的能效，延长续航里程，这对于解决目前电动车充电基础设施上不完善的问题至关重要。其次，轻量化技术有助于降低电动车的制造成本，因为使用轻质材料和先进技术能减少车辆的材料需求和生产过程中的能耗。最后，轻量化技术还能减少车辆的碳排放，符合全球可持续发展的要求。展望未来，随着电动车市场的进一步扩展，轻量化技术将继续成为推动产业发展的核心动力之一。各大车厂将不断探索新的材料和技术，力求在提高电动车性能的同时，实现更高效、更环保的交通解决方案。紧接着是第四则新闻，我们要带来的是一项来自麻省理工学院的突破性研究。这项研究提出了一种新的方法，可以更精确地调控量子材料的特性。这一发现有望在量子计算、超导体等前沿科技领域引发深远的影响。首先，
让我们了解一下什么是量子材料。量子材料是一类具有特殊电子结构和特性的材料，这些材料在低温下可能会出现一些奇异的物理现象，例如超导性和量子霍尔效应。这些特性使得量子材料成为实现量子计算和新型电子设备的关键。然而，量子材料的特性往往难以控制，这成为了研究和应用这些材料的主要挑战之一。为了解决这一问题，麻省理工学院的研究人员开发了一种全新的方法。该方法可以更精确地调控量子材料的特性。这项新方法的核心在于对层状量子材料的控制。研究人员发现，通过调节材料的层间相互作用，可以精细地控制量子材料的特性。具体来说，他们通过改变材料中相邻层的相对角度或距离，来实现对材料特性的调节。这种层间调控的方法提供了一种新的手段，来改变材料的电子结构和相关的物理特性。这一发现的重要性在于，它为科学家们提供了一种全新的工具，可以在原子尺度上控制材料的特性。这种控制能力将有助于设计和制造更先进的量子设备，推动量子技术的发展。例如，研究人员可以利用这一技术来设计具有特定超导性质的材料，或开发更高效的量子位元。此外，这项研究还展示了这一新方法在实验中的可行性。研究团队利用这一方法成功地调控了一种特定的量子材料，并证明了该材料在低温下表现出的特殊物理特性。这一结果为未来在其他量子材料中应用该技术提供了重要的参考。总的来说，这项研究标志着量子材料研究领域的一个重要进展。通过精确调控量子材料的特性，科学家们能够更好地理解和利用这些材料的潜力，这将在未来的量子计算、超导技术和其他前沿领域中带来革命性的变革。那最后一则新闻我们要讨论的是德国 MR Components 公司如何通过与 IMEC 机械合作，利用智能自动化技术，在夜间无人值守的情况下成功保持高效生产。首先，我们来看看 Mr. Components 公司，他们是一家专门从事复杂金属零部件制造的企业，主要为汽车和机械工程行业提供高品质的产品。然而，随着市场竞争的加剧和劳动力成本的不断上升， Mr. Components 开始寻求提升生产效率和降低成本的方法。正是在这个背景下， Mr. Components 选择了 IMEC 机械作为合作伙伴，开始了他们的智能自动化转型之路。IMEC 机械为 MR Components 提供了一整套的自动化解决方案，包括先进的车削中心、磨削机器和自动化装置。这些设备不仅拥有高精度和高稳定性的特点，还能够在无人值守的情况下长时间保持稳定的生产运行。对于 MR Components 来说，这意味着即使在夜间或周末，生产线也能不间断的运作，从而大大提高了生产效率。为了确保生产过程中的高效和稳定，IMEC 机械还为 MR Components 设计了一套智能监控系统。这套系统可以实时监测机器的运行情况，并在发现异常时立即发送警报给相关人员，从而防止潜在的生产中断。此外，这套系统还可以通过数据分析优化生产流程，进一步提升整体生产效率。 Mr. Components 的经理在谈到这次合作时表示， IMEC 机械提供的智能自动化技术让他们受益匪浅。他们不仅能够在保持高产品质量的同时显著降低了生产成本，而且还扩展了公司的生产能力。尤其是在当前全球市场竞争激烈的大背景下，这样的技术提升对于公司的长远发展至关重要。总的来说， MR Components 通过与 IMEC 机械的合作，成功实现了智能自动化生产，特别是在夜间无人值守的情况下仍能保持高效的生产运行。这一成功经验不仅为其他制造企业提供了宝贵的参考，也彰显了智能自动化技术在现代工业中的重要性和巨大潜力。感谢您的收看，这里是 TCMIC 新闻，我们将持续为您带来最新的工业与自动化领域的资讯，敬请关注，我们下次再见。以上就是今天早上的 TCMIC Daily CNC News。 工业自动化正在不断的发展，还敬请关注我们的节目，我们将持续为您带来最新的科技动态还有行业资讯。如果你喜欢今天的节目，请给我们一个五星好评或按赞，并在留言中告诉我们你还想了解哪些其他有趣的新闻呢？祝您有个美好的一天，我们下次再见。